啥物爱我一世人，害我感情跋这重，痴情来对你了戆讲，如今才知一场空。早若会知，你会来变这款，嘛袂为你心茫茫。啊，啥人袂怨叹，心爱的人，装甲水水嫁别人。苏阳门一路新娘。我无失败啦！苏阳门赶紧莫面对伤心吧！万我最亏中家人面对所谓正义的强人，难躲一了。王位关枪人这个说出旋风公文咯。为我独尊天下无敌的庄家人啊！呀！三块棍公梁使出秋风扫落叶。我无失败，我无失败啦！呀！飞龙大地魔术界天秀，痛打魔魁庄家人。这个时阵，怪老子再度发出第7条新高路。英雄文明是安尼想，我是天下无敌、唯我独尊的庄家人。星海作亮，万教多感伤。夜雨三秋后，显赫在南阳。哎呦，空中迄到底是啥人个呀？哦，个半路的身躯，嘿，金光万多，水气千条。哎，文公亮啊！你甲看，迄到底是好人啊，歹人啊？一无所知啊！啊，我扫落去，迄两个穿白衫的哦，唔知多排出来，迄发落魔鬼的后事了。罪魁既受恶报，一旦无偿万事休，我过世咯。
我要过世咯。这个万能个罪可以总警就已经解决单调啊！换不？哦，你安怎样啦？万恶魔会中亚人虽然在人海中，是那做咱一面离婚世间受恐怖，但是早三更前，这个武林出现一个新角色哦，乒乒乓乓噗啪，啥话啦？安尼要刷刷去，都甲你讲红片吼，讲话袂明，就讲者较慢咧，一讲遐尼紧哦，种人都听无呢啊！我老公出一个哦，半空中的闪电霹雳，噼里啪啦啪，拍落到地，规个身躯拢反血烧了了啦。浑身穿三角鳞啊，搁一个黄绳啊，刷来去哦，搁三公抢去了。安尼这个消息跟我拢总无关系啦。即马目的就要找阮卖婿严文上要紧尔。严文找无着，咱今仔日出来喷灶工哦，哪有啥物目的？都是安尼。下要赶紧继续来找严文。嘿，老三两去啊！我看严文哦，可能是这个后面这个哦。下要倒面去，也毋过呢，倒面去有人讲是温新婚呢。毋是啦，恁拢有无着啦？迄倒面去原来啊，又是倒面去，啊靠腰啊！赶紧过去探听消息。我来探听情报，我先去用诶。赶紧来去找严文啊！哇！一波渐失，一波起。7月半后你唔知死啊！闪光才是最可怕的东西啊！讲到闪光，我毛骨悚然呢。这个闪光到底是好歹好文呢？赶紧来个调查这个详细。我看卖甲顺，当来唱容。哎呀，人若要死哦，你搁去秘咧什么所在，共款也是会翘起咧。事成有命，难脱定数。这世人也得积减做一寡功德啦。好啊，行。还要过脑，还要煮啊？迄个老位啊，头毛水手白，哈尼老啊，元气十足，佫举一支拐啊，伫咧行路，有够勇，有够活泼的呢。迄个全世界我看咧，拄啊，干那一个尔。搁哪你才知？我这个怪脑子食到63，上战场数10年啊，甲敌人一个病，都咧讲真勇啊。要若讲这个老位啊，实在讲起来比较勇咧吼。两去。你去甲问看伊的大姓。好，我下要去甲问看阿伯啊生啥花样。你呀，我贵生啥样咯？生啥花样？生啦，毋是生啦。生。你毋通讲生呢？你若讲生，用吹呢。好，我甲问看伊姓啥。阿伯啊，你的大姓下要大名？冲完就笑，我甲问大名大姓，伊无讲无答，伊怪啊怎咁样笑来啊！我最近哦落了了，佫两起嘞，我还要佫两起。所以讲你做人较慢啦，迄礼数慢啦。人老，但是惊人讲老，所以你袂使叫讲老阿伯啊，你就叫讲，咱这个大，还是讲啥物兄？这位大哥，你的贵姓大名？还要多讲啥物兄？甲叫我少年的起码才会养啊！我下要甲叫我少年。下要这位老大，你下要贵姓大名？老主啊，老下要啥嘛？迄日拍老的下要，毋是真正老的。什么日拍老的，都毋是骹桶水桶讲叫日拍老的。也无伊安尼遐尼歹遐尼恶，迄总囝人阿爸嘛无像这个遐阿爸。这个心理变态哦，比少年人佫较阿爸。迄无来甲伊计较一个免哪用哩？恁这人是出外人心，甲大你才知。你毋知影这人情风俗乱讲乱做才亏哦。啥物叫做乱讲乱做？大啊，你讲那嘛毋对呢。
天下大同衰家哦，啊，啥物叫做出外人？啊，平平天看哩，拢总是共一家人啦，对毋对？啊，问伊的名姓，也毋是去冒犯到伊啥物好位啊？啊，这个人明明是老野蛮啊，这个人今年才变相啦。我若无讲你全然毋知啦。面头前这个牌坊，就是为着伊做的。阮73庄的人共同为这个人所做一个牌坊，也甲伊庆祝。先煞家一个题诗啊。这个诗是第98钦明虎，99斩高粱，救人不顾身，空前老英雄啊！要若讲恁73庄遐，遮大家拢总是无敌啊！这种老的遐尼歹、遐尼凶，哪有啥物功德？大丁你甲伊建这个牌坊，甲伊庆祝呢？这是发生一件世间真罕有的故事啊！哪有啥物奇怪的故事？讲来听看卖。这个老的98岁迄一年。就是掠亡林3只一只人的命好。99岁迄一年，斩血河一尾1000年的高粱。伊为着救人的性命，不顾自己性命危险，所以堪称空前最有气魄、最勇敢、最仁慈的老英雄就是啊。那有这款功德是值得人的尊敬，可是呢，照头拄的行为，甲伊看起来，无像你伫咧讲迄种人呢。伊今年101岁才变相，哈，101岁才变相，是啊，就是为了失一骹，所以才变相，哈，骹是去互高粱甲伊加当伊心，毋是啦，互人用18条链子丝甲伊掠去，然后强强甲伊斩断，是为虾米会被人断断一骹呢？这，头前后壁看我较详细咧，像有理必有风啦，伊就是为了擒虎斩龙救百姓，大家想特别报答的温情，所以称呼伊是温主公啊。每逢每月初1、15，就参像伫咧迎神祭典安尼，用大轿甲伊扛起来，也游73庄啦。众庄民啊，大家呢非常兴奋安尼称呼伊是温主公万岁，大声甲伊发现温主公万岁安尼。有一次，拄伫咧祭典的时阵，真歹运气拄着飞龙大帝出游。飞龙大帝见此情形，全啊嫉妒伫咧讲：我飞龙大帝啊，就是统啊3000武士，5万兵卒，威震无北800里，人人称呼我千岁娘娘。啊，这个人奉称呼温主公兼万岁，真是煞我风头，所以派3000武士全啊甲掠去。本来飞龙大帝要甲伊斩掉。阮73庄的庄主今日落去甲伊讨报，最后才甲伊斩一骹放伊转去。经过2、3个月后，伊就变相，拢总无要讲话，顿怒顿喜，一乱拍人，好像是精神分裂啦。但是阮遮民众，互伊拍，大家拢爱跪咧，拢袂使咧抵抗。世间也有一款奇怪的代志发生。这个飞龙大帝实在有够凶暴啊！这个无修理绝对明理。老三讲的比咧唱歌较好听。你无想过你软脚鞋呢？常常要讲修理，乱说怎？也无这个老英雄啊，擒虎斩龙，这有功无赏，无罪受辱，也无是免啊！我甲你讲啦，紧事看办，这个是下使叫飞龙大帝来甲伊会这唔对。也害这个老英雄的欢喜，安尼分队消气，心里就平衡，伊的病就好了。嘿，老祖你的头脑稍够好呢，疙瘩你才知。老你唔认老，自称温主公，红当作神明伫咧甲伊邀请，实在太神气。也毋说上帝放屁呢？什么？放屁神放屁，我都神气，太嚣张啊！真屁股就对了。对啊，丢你人嘛！你外老是外老，老人就袂使穿一般介绍讲起，你安尼也毋是咧做大官，也毋是什么执法者，也毋是犯到什么重罪，你随随便便掠来私刑，甲因斩脚，安尼讲有道理是哦？大胆！总不说，用这个人该修毒弹杀。老祖啊，你咧走有够紧呢！疙瘩你才知，
下尾100公尺9秒6，我知你才知，遐马去互拍死。我知你才知。啊，你敢是准备第7条线，特别甲伊拼？莫看，恁娘我几个，赶紧找防务断肠人来修理这个飞龙大帝就是了。天虹混沌气未亡，遁入太极两仪中，精灵感激阴阳臂，数枪醒来太高峰。万物文之主，独世主世业。文主圣寿无疆，圣寿。免礼，记魂多自在。你来我这个所在已经8年了，你功夫练甲无极上升了，为师命你下山，但是你要知影，你父亲去年为着要降高粱，在迄河边高粱假死，你家内只剩你一个祖父身体臃肿，你下山之后，除奉养8岁祖父之外，另外一个特殊的任务。哦，什么任务呢？收拾苏延门一班人，地主将命，为师赞你一口赤血灵多，多谢师尊。受地主拜别启程啊！将道理啊！查探苏延门报我敌情啊！不孝孙记恨，拜见祖父万福。阿孙呢？你去忠诚咯，我真欢喜。祖父，你的脚实在是……唉，不提也罢。我讲你听较紧吼，安尼啦。哎呀，王家兄你真多嘴，这都道理不平，气死人人啊！乖孙呢？因阿讲的代志，我自己会处理。你千万不可节外生枝，你都要听我话，这是孝顺啊！孙儿遵命啊！师尊，我的祖父是一个当世老英雄，人称文主公，可怜被飞龙大帝断脚。我虽然忠诚，但是对社会并无一点的贡献。我的祖父对社会功德做真多，今日被人断脚。师尊啊，你举这个宝剑，将我的脚甲断断，来去接我祖父的脚痕。主公，讲什么话？我教你的功夫8年的中间，牺牲了不少血汗，牺牲不少精神。你练到无极上升的功夫，你重负杀敌的任务。如果你断断一脚，变成残废，岂不是辜负我的勇勇呢？师尊，拜托你，将我的脚断断来去接我的阿公啦！拜托你，做拜托你。越多啊！来人啊！将他抓去拍80个毒棍，甲赶出去！做咩？本来看你是我得意的徒弟，但是看起来真软弱，无路用啊！宝剑收倒转来，总之来啊！甲我发令通缉苏延门。孝孙记恨，被毒棍打得遍体鳞伤，但是忍耐痛苦，四处找找名医，决心得要医治好伊的祖父。这个时阵，防务断肠人也出现了。困难，信心杂足爬过难关，不免对我百般刁难，因为
是男子汉。成功失败，你免去怨叹，名声着爱过赞。人命运袂当同款，相信你是内行人。段昌仁误会纪云四六里面大刀急急而对落。少年人目睭变较金了，行路呢，行出出，啥啦？我真袂听借问咧，你考虑前天下的名医在什么所在吗？哎，少年诶，哎呀，你慧眼识高人呢？我当你知知。哎，我甲你介绍，这位就是新医魔琴怪脑子，是正港的名医。迄大家拢嘛安尼讲。少年诶啊，恁兜的人是患病是？从前听说啊。讲空头啊啦！你若讲，干脆你讲啊，拢相像。啊，你意思是将你的脚得要接恁阿公的脚就对啦吼。是啦，我孝顺呢，孝顺安好，这件代志哦，我绝对会帮忙你。下尾怪脑子你安尼唔对呢？咱下尾顾少年的，下尾袂使你顾老人的。啊，这个少年的二十通会，下尾日情当中，国家社会拢总用会着啊。哦，啊因阿公哈尼老啊，迄死不要紧啊，迄一骹嘛不要紧啊。南山我别讲，叫做牺牲小我，完成老我。迄下尾牺牲小我，完成大我。唔是啦，牺牲小我，完成老我。迄就是讲，这个少年的啊，有这个孝心啦吼。啊，观察是底死的，无咧底老的啦。啊，这个孝心，咱就该宣传，唔知会用哩。那就你讲安尼，嘛要有下尾道理。老师啊，啊，咱要找黄武段昌仁，后壁迄个敢是黄武段昌仁啊？对啊，段昌仁啊，吼，迄个飞龙大帝足可的啦。相信恁是内行人。飞龙去，迄个大帝就勇。少年啊，行，来去医治恁祖父脚骨。多谢。疑问，怪脑子有可能医接脚骨吗？相公，认出来咯！可爱吕新良中途碰到乱世相公人，吕新良定足太极。紧张！吕新良会遭受杀害嘛？当家人有死吗？段昌仁甲飞龙大帝随成随败呢，请看精彩续集。苏彦文与吕新良。